这是我吃过的最大的大闸蟹。哎呀，给你，我必须直接抠它。这是公的母。哎我操，公的母啊，你看看，一只半斤，一只半斤，两只一斤，这就算俩头的呗。咋抠开的？哎呦，屁股里都那么多黄。哎呦我去，这也太香了吧，这个。是不是欠点火候啊？你整这玩意儿太肥了。就这一口啊！哇！好吃吗？香吗？我给你挖出来。行。黄瓜，你看看我。哎，你真饿呀！老妹儿，你看这块黄多大？一块，一整块全是黄。哎，这也太香了。